现在的风速为52米每秒，相当于人们人走路的200-300多倍。Hello， 有趣有料有价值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元。今天是9月1号，9月的第一天啊。今天咱们看一下第9号台风美沙克。美沙克生成已经有几天了啊？从这个8级现在到了16级。预计最强的级别为17级，超强台风级别，风速为52米每秒，相当于16级别哦。未来的话，随时可能会增强到17级。现在这个台风已经正在影响我国，包括这个广东、福建、浙江、上海、江苏这些周边省份哦，还有中国台湾。而最大的影响的话，就是浙江，还有上海这些靠近台风圈周边的这些省份，咱们看一下这风圈哦。风圈的话，范围方圆有600-700公里，可以说是非常大、超级大的一个风圈哦。而且除了这个风圈的周边的影响也是非常大的哦。虽然这个方向现在暂时不在我国浙江、上海这些省份登陆，但是它的周边风圈的影响是非常巨大的，随时给这些周边的省份带来狂风暴雨。预计登陆的地方为韩国，或者有可能也从这个日本。预计登陆最大级别为16级，这个台风有可能是今年最大的台风，17级。这个台风如果是从这个韩国登陆之后，它还会继续北上，影响辽宁、吉林还有黑龙江都有可能啊。至于的后续的影响力有多大，就要看它的一个台风的一个能量，周边的一个环境变化。好了，大家对这个台风有什么好的见解，都可以在评论下面留言，拜拜。